2022世界健康日，全民喝茶日，台大学要用植物与食品保健学系，透过日本台湾文化艺术交流会和日本和歌山文化协会跨国连线，举办台日视讯交流茶会。前几次的活动到现在来讲的话呢，大家有了很长足的文化的交流，也建立了深厚的友情。所以呢，我特别选择在最后一次的活动穿上日本的和服。那我也在此邀请啊，我们的这个日本的友人们啊，特别是这个远藤啊富士雄这个会长哈、他能够带领着这个我们日本的友人，在下一次有机会的时候就来到我们台湾来。那我们会准备我们台湾的这个茶壶，让大家来这样子做一个分享的一个动作。这次交流活动展演台大学药保系许文光老师首创的太极茶会，并与林芳宜老师与学生共同催生演绎，取温性采寒凉茶两种不同的茶汤，经由对比与调和的循环演绎台湾文化，也展现台大学德国师徒制的教学。我们台大学自己独创的太极茶会，以两种不同的茶汤，因为茶叶它本身就有分它的一个温凉跟寒热的这个性状的一个平衡，因此太极茶会取这个温性的茶以及寒凉的茶两种茶来做一个交流。台大学与台湾茶协会共同推动了台日视讯交流茶会，已经有5个场次，透过不同的地点、不同的茶艺展现，促成国际茶文化的交流，让更多人认识台湾特色好茶。